哦，台湾的美食世界知名哦，很多的外国观光客来到台湾也都要来品尝一下。不过呢，来看看彰化一家姜母鸭店业者，他们菜单的中翻英哦，实在让好多人看了一头雾水，也觉得蛮好笑的。像是火锅里头常加的大陆妹，竟然就直接翻成了 China Girl，还有娃娃菜呢，直接翻成了 Baby Food。不说还以为是专属婴儿的食物呢。那么业者的回应是说：“哎呀，是菜单印制厂商出错了啦，以后新的菜单他们就会改正了。”热腾腾的姜母鸭还要搭上火锅料，就是架杠的姜母鸭火锅。只是这菜单翻一翻，看看好像怪怪的。大陆妹啊哪里啊？啊，这感觉安尼咁好。什么大陆妹？什么时候叫做 China Girl 中国女孩？还有这个娃娃菜中翻英变成 Baby Food，难道是婴儿食品吗？他就直接翻那个 Baby Food，看到的时候会不会很傻眼？有啊，就很觉得很好笑，怎么会这样翻？那外国人敢看有？民众说不会在意啦，因为台湾人看的就是中文呐。不过外国人呢，看看这菜单有多特别，还有野菇架鲜肉翻成 White Mushroom Mary Fresh Meat，而鸭佛竟然是 Duck Buddha。之后已经来不及都印下去了，但是还好我们有这个图片可以说明啦。那如果真的遇到外国人，我们也会拿食品给外国人看。敲敲键盘，问问谷歌大神，果然是照翻神翻译。业者说，就怕外国人上门吃饭，看菜单会母撒撒，新版菜单一定修正，免得糗到爆。民视新闻李文华彰化报道。